全球景气复苏带动了货柜航运需求攀升，长荣海运目前欧洲线的装载率达到95%，七月份有希望还可以持续上涨，因此预期今年第三季旺季的表现将会是全年获利关键。海运景气触底反弹，长荣海更用已经看到曙光来形容市况，观察财报就能看出端倪。五月营收达到121.34亿元，较四月成长2.46%，加上在五月初进行的欧洲线运价调整，每20尺柜涨价100到150美元，也难怪长荣海会这么有信心。新兴国家还是一个8到10%的一个成长，看起来是跑不掉。明年来讲还是不错。长荣海目前欧洲线装载率约95%，美国线也有90%表现，七月渴望持续上涨，运价需求双引擎加持，长荣海加速汰旧换新，今年将有17艘大型新船加入营运，另一方面也将检讨旧船租金负担，原定退租9艘旧船，现在也增加到12艘。经过这种大家换仓的一个合作，甚至便宜的合作，我们提供的 service scope 包含的，不管是你刚到港口，还有对象的卸货港，几乎每个港口都会 cover 得到。长荣海营运看旺，另一海运业者中航同样乐观以对，近期以低于市场价格订购3艘新船，其中一艘明年就会交付。除此之外，更将在7月1号成立中航空运，挑战2年内达到1亿元的营收目标，就是要掌握海空两大货运，一次吃下市场大饼。分身卢冠宇台北报道。